来喽！今天我们玩起泡浆，说这个可以发到5倍大。说实话，我是有一点点不相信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一起看一看吧，一起沉浸式玩泥巴。开始拉面条之前，我们固定好后要速度慢一些，不然很容易拉断。我体验下来的经验就是，拉面条的时候要慢一些，然后可以拉得细长一些，这样子起泡的效果会更好哦。哦，我拉了20分钟，是这个效果还是很不错的，应该有一个5倍的分钟，所以它整体的手感很柔软。做了一个泡芙，好可爱。